俩到底上不上车呀？我上，他不上。你俩不是一家的？不是。我跟你们讲，现在很难打到车的，要不你俩拼个车，我送完你再送他。不行。行行行，你去找你那个狐狸精吧，你不要管我了，你走开啊！我怎么这么命苦呢？我17岁的时候就跟了你，我辛辛苦苦工作，供你吃，供你喝，供你上大学。我冬天帮人家洗衣服的时候手都冻了，都舍不得买护手霜。我就希望你可以考上好的大学，有一份很好的工作。我也不希望你功成名就的时候对我怎么样，我只希望你可以对我稍微好一点。可是你呢？我没有想到你居然会是一个狼心狗肺的玩意儿！你怎么能对我这样？你就是个陈世美！等一下啊！我告诉你们，他是一个骗子，他说话不能相信的，不能相信的。小伙子，你做人要有良心。就是这姑娘多好啊，为你付出了那么多，你可不能当白眼狼啊！谢谢大毛。对啊，让着这孩子。师傅，求求你快带我离开这儿，我不想再见到这个人了。上来，去哪儿？我免费拉你。师傅，谢谢你啊，师傅，师傅你是好人呢。快走吧。小伙子，还是照顾好你的女朋友吧。啊，多好的姑娘，真是。喂，嘿，韩总，招聘考核马上就开始了，您到哪儿了？你问我到哪儿了？我还没到呢，我现在还在富华路这等车。王伟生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忘记了？啊？保养完我的车，你究竟放哪儿去了？我不要再跟我解释，不要再废话，就这样。完了，这下惨了！哎，赶紧派车！哦对，告诉司机先给车消毒，再给车上放2瓶苏打水。那这里能需要等韩总吗？人齐了吗？还差一个，其余的都到了。哎，你赶紧派车！哦，面试开始，赶紧的！啊。等一下！还有我！终于赶上了。韩氏集团和韩氏帆船队有多么辉煌，我相信你应该很了解，就不用我多介绍了。我们现在就直奔主题吧。啊，你为什么要加入我们的帆船队？因为我需要钱。你说的倒很直接，但是我很难接受。啊，我的意思是，如果可以找到一份既可以赚钱又可以实现梦想的工作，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。想加入我们韩氏帆船队的人很多，在面试的时候都各出奇招。像你这种想搏出位的，我见多了，所以你不用往回圆了。不是，我的梦想真的是当一名帆船手。崇高啊！你没信吗？于小姐，这样，我来问你个问题：如果我让你来韩氏帆船队工作训练，但是我1分钱都不给你，你愿意吗？好了，你不用回答我了。我想我们今天的面试也就到此为止了。你们根本就不了解，一个穷苦人家的孩子，需要面对多少现实的压力。可是需要钱，并不是你们可以耻笑我梦想的理由。我们是需要有实力的人，我不管你是待遇也好，还是梦想也好，我们是靠实力来说话。
就请睁大你的眼睛吧。哇塞！我的梦想，乌纳多40.7。我梦想的帆船，我终于来了！欢迎大家参加韩氏集团的帆船考核。今天你们要利用无动力把帆船开出基地，在你们的左舷绕过1号标返回码头。最快的前5位，我会录用他们。哎，一般我们都是用马达离开码头，太严格了，到了外面再升帆啊，是不是啊？里的风这又弱又乱，这如果你们怀疑自己能力的话，那么可以退出。我宣布，考核正式开始。我以前开破渔船的时候，引擎经常下岗，都是靠一面烂帆出港干活，小菜一碟。这么厉害！糟了，风停了。他要干嘛？难道是在听风？听风？嗯，瞎扯。真的能听风，怪不得这么狂，原来是个人才啊！对不起，韩总，今天我忘记给你取车了。你去了财务了吗？嗯，我已经去了财务了，自扣了1个月的工资。3个月。今天上午的考试按照综合素质录取了前5名，明天早上过来签合同。